猫狗有泪痕，那绝对影响颜值。挑战15天去掉猫狗眼部泪痕。其实大多数猫狗有泪痕，都是因为平日吃的过油、过咸，眼部毛发过长、倒结、耳满、鼻泪管堵塞等一些问题造成的，所以就出现了眼睛分泌物和眼泪过多的情况，鼻泪管装不下了，就从眼角流出来了。如何解决呢？先来看一下，这是我家小白刚回来的时候，泪痕比较明显，用了半个月的泪痕口服液，一次1管，早晚各1次。它是纯植物萃取，由内而外的帮助毛孩子从根上解决泪痕问题，真的很好用。再看看现在没有泪痕的小白，超帅。所有犬猫都能用，2瓶1疗程，赶紧给你家主子安排上吧。